亲跟我说过，如果你不听话，我就把你送回去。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星际军刀的变形金刚》玩具分享视频。那么这一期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一款泰坦归来 LG 的巨无霸福特。那么其实这一套呢，我呢也是收了有很长一段时间了，当然它并不是一套完整的啊。那么后边啊，它的这个巨无霸福特它的一个躯干部分呢啊，我呢是收了一套 SDCC 限定版的，然后也是给它进行了啊一些个细节的重涂。它的这个头部呢是一个 KO 的啊，之前呢有跟大家介绍过。那么这套 KO 的啊跟官方的尺寸是一样大的，可以跟官方的这个躯干部分呢进行一个组合。只不过呢，相比较于官方原版呢，它呢是阉割掉了所有的音效。最近呢啊，我呢正好是心血来潮啊，给它进行了一个小改造，也就是给咱们福特的这个本体呢啊重新加上了这个音效。正好呢也是趁这个机会呢，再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套巨无霸福特。那么其实一开始呢，我呢也是就想着给它加一个日版的音效吧啊，但是呢转念一想啊，这个既然日版的啊有这个日版的音效了，美版的啊也有这个美版的音效了，那么我这一套国产的，那我干脆就给它加一个国配版的音效吧。正好啊，国配版的这个头领战士呢，也是不少小伙伴们的童年啊。于是呢，这款福特啊，它的所有的音效我都给它加的是国配版的台词音效。具体改造起来呢，也非常的简单啊。它原本这个电池仓的一个部分啊，我呢是给它全部的掏空啊，给它塞了一块充电的锂电池。然后再加装了一块充电板，在它的这个腰下方呢，给它开了这么一个充电插槽，可以直接给它来充电。它的一个主板呢是直接给它竖向的塞到了它的一个躯干里面。那么在另一侧的这个腰部呢，是给它加装了这么一个开关啊，节约用电。胸部呢跟原版一样，依旧是它的一个喇叭的部分。当然我也偷了个懒啊，这一款呢是没有给它加装这个变形时候的一个形态转换的音效的啊。好，那么我们来听一下这套国配版的音效。那么所有的音效呢都是从这个原片中截取的啊，所以说它整个音质呢可能会稍微差一些啊。我们来听一下，先把这个开关呢给它打开，好，然后呢我们按动啊它脑袋两侧的这个部分啊，就可以触发它的一个音效了。你好，我是福特。上来呢先是一句自我介绍啊，你好，我是福特啊。接着呢，就是非常经典的啊，剧中它的一个变形时候的音效了。既然是打仗，就不能不分胜负，而是一定要战胜对方。我们福特啊，标志性的一个台词。地球的联络，我们能够预测出葛维尔会不会追过来。雷恩要尽可能的加大马力前进，全速前进。不行，不能攻击，我不想造成无谓的牺牲。好啊。不要急，星级的作战等于是自掘坟墓。好，不要着急啊！心急的作战等于是自掘坟墓啊，非常经典的一个台词啊。要想和皇派作战并夺取完全的胜利，就必须赢得蜂巢星人的信赖和协助。不行，这不行，我们不能把孩子带上战场。不能带孩子上战场。等一下，真是令人头疼的家伙。令人头疼的家伙，哈哈。你父亲跟我说过，如果你不听话，我就把你送回去。丹尼尔，你看看我的脸，怎么样？可怕吗？我这张脸有意思吧？这是剧中啊非常经典的啊这个福特老脸的一个台词啊。每个人都是从害怕变成勇敢的，我们应该相信丹尼尔威。你说的对极了。对，你说的对极了啊。那就试试吧。好，那就试试吧。目标前方陨石，准备开炮。真是一群随心所欲的家伙，果真露出了尾巴。
他这个台词还是非常多的啊。这里我们会设法守住的，你们快去支援海龙。哪个支援？看我的！好，这就是剧中啊，他要准备拔剑了啊，下一段呢就要开始变形了。非常经典的变形时候的一个音效。好，那么跟随这个音效呢，我们也开始进行一个变形。好的啊，那么我们也是成功将这个福特变成了它的一个头部的一个形态。好，接着我们给它安装到它的一个身体上。好，那么我们来给它进行一个头领组合。好，3、2、1 ，Head on！ 好，那么现在看到呢，就是我们的 LG 的巨无霸福特它的一个完整的形态了啊。这一款呢，由于是用的 LG 的猛大帅进行的改模啊，所以说它整体的一个还原度对比起动画的一个形象差距呢还是非常大的。但整体在这个造型方面也是有保留动画中的一些标志性特征的。整个60公分的一个尺寸往这儿这么一站还是相当的震撼的。细节刻画还是非常丰富的。在合体形态下我们按动它胸口的这个按钮一样是可以触发它的一个音效的。既然是打仗，就不能不分胜负，而是一定要战胜对方。可以看到它的一个眼睛呢还是可以发光的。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可动性那么整体的一个可动性呢我们来看看，首先是头雕可以进行一个360的平转。那么抬头、低头这个包括左右的侧头呢是不可以的。肩膀部分是一个齿轮关节，可以实现一个360的旋转。包括侧身依旧是一个齿轮关节。肘关节可以实现一个超过将近180度的一个曲肘。那么大臂的平转360依旧呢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么手腕部分360平转没有任何问题。手指呢是单独每根手指单独呢都是可以动的。同时手腕部分呢还有一个往内翻折的关节。腰部呢是有一个腰转的，可以实现一个360的腰转。那么下半身可动首先大腿根部前踢依旧是一个齿轮关节非常标准的90度前踢。后踢依旧也是轻松90度。侧踢的话呢也是可以略微超过90度的。大腿部分的一个平转依旧是一个齿轮关节360没有任何问题。膝关节的部分是可以实现一个标准90度的屈膝的。我的天哪！脚板的话呢就没有任何的接地了那么武器配件方面呢，就是剧中它那把经典的 Master 大剑了福特的这把大剑呢也是给它分成了这么3段我们是需要给它进行一个拼接。那么接下来之后就是这么一把完整的Master 大剑了。也是可以让我们的福特进行一个握持那么拿上大剑之后我们福特的气势立马就提升了。并且呢由于是改模自猛大帅的一个缘故它的这个肩膀部分呢还有保留了猛大帅的这么一处翻转的变形关节。那么这个关节在变形方面呢肯定是没什么用了但是在人形态下我们可以把它当做这么一个肩膀的引出关节。那么这样子呢我们的福特呢就可以摆出这种双手持剑的类似于大张一刀流的姿势了。
虽然说呢，效果呢也确实比较勉强啊，但是毕竟这么巨大尺寸的一个玩具啊，能够摆出这种大幅度的姿势啊，已经是非常不容易了啊。那么我们福特它的一个人形态呢，就先看到这里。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好的啊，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那么变形首先呢啊，也是需要。好，然后我们先将它的头呢给它打下来。好，然后呢，我们需要先将它这个手臂给它撑开，将腰部两侧这么一个瞭望塔的部分呢，我们给它这样子翻出来啊，给它合并。好的。然后我们还需要将它背后的这块板子呢给它翻上去。好，然后手臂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啊，我们需要先将它这个拳头呢给它随便调整一下啊，然后将这个胳膊呢往上进行一个180度的旋转，就可以了。那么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啊，给它稍微折一下拳头，然后整个手臂啊给它进行一个180度的翻转。接着我们让我们的福特大哥啊躺下，让他躺下歇一会儿啊。好，接着我们需要将他的一个脚板部分啊，我们给它这样子松脱开，将它脚板部分呢翻折到它的一个腿部的前方，然后呢我们再给它这样子用力一卡啊，给它卡住。然后另外一只脚呢也是一样啊，给它脚尖呢给它翻下来，然后卡住。好的，接着我们再将它两个炮管呢给它翻出来一点即可。好，接着拿出我们福特的一个本体啊，将它这个头部呢给它取下啊，变成这么一个头领战士。然后呢，将它这个躯干部分呢，我们给它进行一个变形。好，两条腿啊给它打直，这样子呢就变成了它的一个飞船的舰桥的一个部分了。我们给它插入到这个飞船的一个舰桥里面，卡进去。好的，那么我们的巨无霸战舰啊，就算是变形完成了。可以看到整体的一个尺寸非常的巨大。战舰的这个造型啊，个人感觉呢可能是参考自高达0079啊，也就是联邦军的那一艘强袭登陆舰白色基地木马，两者的一个造型啊，确实非常的相似啊。因为你把巨无霸战舰调个个，它不就是白色基地吗？那么在巨无霸战舰的模式下呢，依旧是可以触发它的一个台词的。战舰前方的这4门镂空的火炮啊，这个实力呢看上去呢还是非常强悍的啊。那么另外呢，整体上方呢也是有非常多的这种的小凸起啊，我们可以将它的这个头领战士啊，也就是小人呢给它卡到这个凸起上，实现这么一个类似于站立的一个效果。那么前方的这2个跑道呢，也是可以安放一些个迷你金刚的啊。那么后方的这个跑道上呢，也是可以搭载上这么一些个迷你金刚的啊，就相当于迷你金刚正在紧急降落。这个绿色的透明部件啊，可以给它翻开，可以翻出来这么一个小小的炮台啊，我们可以让这个头领战士呢给它坐在里边啊，当做这么一个驾驶。可以看到它整体的尺寸呢还是非常的巨大的，我整个桌子呢已经被占满了啊。好，然后我们也是可以请出我们的超神人来啊，来还原一下我们剧中这非常经典的这一幕啊。好的，那么它的战舰形态呢，我们就先看到这里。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基地形态。LG 原版的那个基地形态呢，就非常的简单了，直接是将它的这2腿呢往外一撇，就算是变形完成了啊。那么这个呢，我们就不来演示了。那么我们来演示一下仿照G1的那个样式啊，来变一下它的一个基地形态。那么首先呢，我们也是要先将它的这个腿部呢，给它这样子展开。然后整个腿呢往下进行一个旋转，整个小腿部分呢再进行一个旋转。接着呢，我们从膝关节这儿往后进行一个翻折，再将它原本这个改模自猛大帅它的一个小腿部分的一个开合机构呢，我们给它翻开，进行一个90度的翻折。好，接着将它小腿前方的这个炮管呢，我们给它掀开。好，另外一条腿呢也是同样的变法，我们将它给它打直，然后大腿呢进行一个90度的旋转，然后再将小腿呢再进行一个90度的旋转，小腿部分的一个盖板呢给它掀开，翻转90度，然后整个小腿呢往上进行一个90度的翻折，然后呢再将它小腿前方这个炮管呢给它放下来，
好的啊，那么这个呢就是仿 G1样式变形而成的我们 LG 福特它的一个基地模式了。那么相比较于官方原版的一个变形方式啊，那么大家觉得这两种方式哪一种更加好看一点呢？那么我个人倒是觉得啊，这两种呢，都不如G1的好看啊。但是啊，相比较于官方的变法啊，这种变法更加啊能够体现出是一个基地来啊，最起码你有楼了，对吧？那么 LG 啊，泰坦归来的这个福特呢，肯定是没有 G1 福特啊那些个基地形态下的优秀的玩法了啊。在它这个基地形态下呢，我们可以给它进行一个简单的场景的互动啊，比如说可以在它一个跑道上啊安放一些个迷你金刚。让这些小车呢可以从上面滑下来，再掉个头啊，然后再开上去。两侧的跑道上呢我们也是可以安放一些个小飞机儿，可以让它进行一个起飞啊。当然安放车的话呢肯定是不行的，你安放车你不就坏的事儿了吗？你不怎么下来呢，对吧？人机那个好歹是有一个跑道的，你这个下来直接跳崖了，这。基地前方啊有这么一个小门，我们也可以给它这样子翻开啊，可以让一些个小车这样子开进去，然后进行一个收纳。它身上的这些个凸起呢，也是可以安插上一些个头领小人的，当然你要是觉得实在是没什么好玩的你也可以把它的这个头领小人给它安放在它的这个胸口音效的按钮上我们按一下它，然后就可以享受一次免费的弹射起步弹射飞行。转到背面你就可以体验到什么叫做真正的豆腐渣工程，全都是空的全都空的。可以看到即便是偷胶官方呢也是贴心的给你做出来了左右不对称的一个造型刻画。好了，那么这一款泰坦归来的泰坦级巨无霸福特就先跟大家介绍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